作业、高空作业、云梯，而且也有栏杆啊，去保护它在作业时候的一个作业场所的安全啊，就有栏杆啊。其实各位知道吗？这个圣经哈，在摩西五经也有写到说哈，真的就是说你的房子哈要盖女儿墙，要危险让一个人走到那地方会掉下去。好，所以这圣经也都告诉我们一个安全性啊。所以说我们从这边看到说好，那这边呢维修。 没有护栏啊，在这个很大的地方维修，那没有护栏，有可能会发生什么？坠落。那我们该怎么办？有没有加个一个护栏的时候，哎，是不是安全啊？所以说大家了解哈。好，那我会用最快速度给大家走过去哈。好，那接下来呢？哎，这样的情形也可能会发生什么？坠落，对不对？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有没有加护栏了，对不对哈？这个哎，爬这个烟囱哎。 可以吗？你敢不敢？我说真的，我觉得也不敢啊。那该怎么办？加护栏有没有看到？加护栏的安全就怎么样？就非常怎么样？没有疑虑了哈。这种嘞，这是一个开口，开口的话超过多少公尺还记得吗？2公尺就要把它怎么样？装护栏。所以说如果有机会也请议员还有我们的委员多去看看工地让他们的安全性可以稍微被建立起来好，来一样，2公尺以上的这个机械维修也要装什么护栏，在工作的时候，在作业台的时候有安全。来上下超过1.5公尺就要装护栏。大家看到还有一个上下楼梯设备。另外呢，在这边做维修，好危险嘞，该怎么办呢？要装什么？2公尺以上就要装安全母锁跟吊环，来让它怎么样？一个什么安全性因为呢。 好不好？他昨天没有睡好，他翻下来了都有可能但是因为有安全母锁保护他啦。好，在爬屋顶的时候，这个会发生什么坠落那该怎么办？好，要铺什么防滑的这个垫还有一个安全母锁、安全带还有安全帽绑住安全性了。另外，在车上工作很容易坠落，那怎么办？加装楼梯。 加装楼梯，因为1.5公尺以上就是要这个安全设备。那在2楼作业放空区也可能会发生危险，怎么办呢？加装楼梯还有加装栏杆另外，这个呢，上下楼梯的时候的环境这就是很要注意安全。但是呢，怎么样比较安全？我们看一下等一下，都要固定，这要固定住才有办法安全性另外呢，如果你在工作的时候，这些木头危险怎么办？要固定，怎么固定？看下一张图片，有没有看到？固定好了，就是安全另外呢，我们看到这个推车遇到这个危险，那该怎么推其实像这种推车如果是比人高的话，最好是用拉的你前面这样看得到，对不对？如果是一般来讲，如果是比人低的，是用推的是没问题，因为推的是比较省力。 比较省力，可是它比你高，那你要拉的，不然的话你撞到了都不知道。接下来我们看看，这拖板车也一样，你要拉到一定的高度，让它起来的时候，才有办法保持到它的一个安全性那另外呢，最高机我刚刚看到也跟大家报告了如果说高度超过人的视线，绝对不能正的开，因为你不知道前面发生什么事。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开？答对了用八股的方式。 头向后看因为这样的话，你才能知道说你后面行进的地方有没有一些危险性另外呢，在转弯处也要怎么样？要注意到一个安全性，以免物体从上面弯落下来这也是我们要去注意到的一个地方。因为这个堆高机是后轮传动后轮转弯这个部分也是在操控的时候一个安全性好，那另外呢，如果是堆高的地方一定要有一个照明设备，不要影响到，因为它这个筒子都影响到照明设备了，那也会影响到安全性另外，大家知道这个环境常常出现的是谁也是族人对不对？族人呢常常在这样的环境工作，那在工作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到安全，会有坠落的危险那另外呢，你看高处作业。 这么高的地方一定要加安全带跟安全母锁另外呢你看这样的高的环境有没有在工作台上面一定要用安全带、安全母锁，不要说因为说没关系啦，没关系的啦，有的时候安全性就会产生了那一样高空作业你看这样子好像在吊钢索希望他不要做
钢管男哈，你看他这样很危险啊，很危险啊，不要说因为一时这样情形哈。好，那另外只要是开口一定要装护盖，不然的话就要装栏杆这样了解吗？大家可以看清楚哈。好，那如果呢，我们上下的时候一定要有安全无锁绑住安全性你上下以及在高空作业、屋顶作业才会有安全的设备另外呢，你在作业的时候呢，有的时候下面你要放安全护栏，甚至还有安全网。如果说是在做钢架的时候，要做安全网防护网来保护好，那另外呢，大家看到这就是一个安全网。它如果没有做栏杆，就是做网子，防止人坠落所以说这个是很重要的那另外呢，在吊挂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这个地方，因为这种开口很容易人就掉下去，所以一定要做一个安全无锁，把自己扣环扣住，也会保护你自己在做这个开口地方安全性。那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如果说电梯门打不开，那我们要把它拉开，是要在前面拉，还是要在侧边拉？大家觉得是要怎么做？要直接在正面这样拉开呢，还是要在侧面这样把它拉开？哪一种是安全性？侧面对的一打开的时候有一个力量，可能你会掉下去。没有错，一定要站在侧边这样拉开。所以我们族人非常辛苦我们的委员跟议员都很照顾好，那另外呢最后就是告诉大家，这些的所有的高空的那个作业车一定要放什么？栏杆，要栏杆，甚至还要安全带、安全无锁。安全带、安全无锁，大家有看到不要说为了说方便，没关系啦老板要准备好那有没有安全带、安全无锁，还有一个护栏，高空作业那各位看到这个是危险的，但是这个是安全的，有没有看到？这个高空作业车是安全的，这个是危险的最后呢，我们看到说物体飞落的时候会造成的危险，所以说这也是大家要看到后面这个地方会造成物体飞落，会飞落的危险那这个合梯作业也要小心大家会觉得说这个可以，大家有没有看过有人站在河堤上面可以直接走路？有对不对这个是虽然是表演但是对，他就直接这样走路是很特技但是安全的问题，这是偷工减料，但是真的很危险很危险在马蹄上作业另外呢，最后我们要告诉大家，你看车子掉下去，他请这个吊车来吊，没想到吊车并没有办法吊出，为什么呢？因为吊车它的是有限载重的，吊车也掉下去了掉下去之后呢，怎么办？再请另外一台吊车来吊，对不对？好，先吊白车 ，OK， 因为这个吊车吊它没问题的，因为 OK， 接下来他就要吊这台大吊车吊好了，吊大吊车吊车吊了，吊的没吊好也掉下去了，这就是载重问题，没有好好看好这高速公路上面发生了危险那我们时间因为已经到了这些都是高速公路发生的真实危险。还有戴安全帽，没有戴呢，你看这个钢条直接插入到脑袋，很危险，安全帽一定要戴好好，这个是电梯门这个一定要加防护网要加好有加这个防护网就安全了要空空的危险，加防护网就安全了这样的 compressor 危险，要该怎么做？加网子就会安全了，加网子就会安全就会产生了一个什么，让你觉得很平安所以说有些地方就是要加安全网、手套帽子甚至防护眼镜的帽子以上那这些投影片我都会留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如果有需要都可以持续的看这些都是要有一个安全的装置，让眼睛、让手不会有掉入到这个危险的情形对，有安全灯护栏危险要装这个装置维修还有带这个护栏以上那时间真的是很短，但是给大家的观念就是说，安全帽、安全带、安全无锁、安全护栏都要去做到的安全性、安全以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形因为美丽主持人已经在告诉我说时间到了因为吃饭的时间干弄。